活在这个世上，没有谁比自己更重要。讨厌你的人，不必巴结；厌恶你的人，不必讨好；不喜欢的人，不必理会。我们生来平凡，却独一无二；我们普普通通，却无可替代。花落了，还能再开；雨停了，还能再来。唯独我们，失去了，再也不会重来。不要为流言蜚语生气，不要对指点议论愤怒。谁人背后不被说？有人议论你，说明你出众；有人嫉妒你，说明你优秀。我们都不完美，谁也不比谁高贵。对你好的人，不是因为怕你；帮助你的人，不是因为欠你，而是因为信任、在乎和珍惜。今生活着不容易，何必为了他人委屈自己？在乎你的人不会为难你，为难你的人并不在乎你。能让你讨好的人一定没有真心，能对你讨好的人一定带着目的。人和人都是平等的，没有高低贵贱之分。相处时互相坦诚，交往时彼此信任，就是最好的感情。靠讨好交来的朋友不真心，靠巴结求来的感情难长久。好好爱自己，与其陪着笑脸讨好别人，不如花点心思取悦自己。只有自己才是自己的靠山，只有自己才是一生的伙伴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